好莱坞历来是以讲故事闻名的。我以前看美国很多电影，故事讲得非常好，根本不知道你是如何结局，你完全被引入到当中去。可是最近一些年，也许是好莱坞的公司过分的控制风险，防止亏损，所以创新的故事是很少，很多都是过去 IP 的延续，啊，之一之二之三之四，接着七八什么什么，甚至什么八九十的出来了，啊，我都觉得很奇怪，啊，这个最会讲故事的好莱坞，变成一个过度重视技术和场面，这么一个地方了，啊，我觉得似乎好莱坞的讲故事不太会讲了，啊，所以完全靠 IP 的延续，不创新，完全靠场面、靠技术，到中国去，前几年可以，现在中国人逐渐变得聪明一点了，所以就不太好骗了，啊，对，所以我觉得啊，想分享中国这个市场蛋糕，就要会讲故事好莱坞重新回到讲故事的渠道上来。